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呼，耶！今天的影片呢，就是一个 vlog 的影片。然后呢，今天的影片非常的特别，我自己都很兴奋。今天的主题呢，就是我的歌手，就是我最喜欢的歌手，他来台湾开演唱会。然后呢，今天呢，就是我期待已久他的演唱会的到来。所以呢，我今天想要跟大家一起记录一下我等一下要看演唱会的，对，好，那我等一下再拍给你们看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在中山了，然后我要坐捷运到台北小巨蛋，我真的超兴奋的。然后其实这是我第一次自己一个人拿着手机录影，然后在很多人面前。其实有点小尴尬。这个是外出小弟。好。OK， 好。我来给大家看一下台北小巨蛋外面长怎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刚在 Seven 吃完饭，你没有看到 Seven 吗？在上面对。然后呢，因为我真的是太早来了，然后都还没开始进场，现在已经6:50了，我现在要过去，然后我要先去星巴克尿个尿，然后再过去。耶，好，我刚刚尿完尿了。然后我现在要走去小巨蛋，因为我走来更前面，因为小巨蛋附近真的是太多人了，然后都没有东西可以吃。然后我现在要赶快走过去，不知道现在人还多不多，因为其实我现在拿着相机拿着手机在讲话，其实有点尴尬。好，没关系，那我们就先过去。好。欢迎莅临台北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是4月27号，就是距离我看完薛之谦演唱会的2个礼拜后。那这2个礼拜呢，我真的是觉得我就是得了演唱会后遗症，因为呢这2个礼拜我不停的就是我一直在重播薛之谦的歌，还有就是我在学校的时候也是疯狂看他演唱会的片段，然后连我同学都被我就是洗脑的体无完肤，就是我没有唱，然后他们就在那边唱薛之谦的歌。那其实我看完演唱会，我自己是非常的开心跟感动。那在4月13号的那一场演唱会，就是我一进到那个场馆内，那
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看过演唱会，那我先讲一下，就是他演唱会的规模是怎么样，就是它中间就是一个大舞台，然后旁边两侧呢就是为了那些我们在2楼，然后3楼，就是没有不能那么近距离看到偶像的，就是脸啊或者是身体什么之类的，所以它旁边会有那个大荧幕，然后就是会投射，就是他在那边唱歌或者是表演的之类的。那在表演还没开始之前呢，那个大荧幕是放 MV， 就是薛之谦的 MV。然后我一坐到我自己的位置，我一坐下，然后我看了，就是整个，就是我看了里面长得怎样的时候，然后我就看到那个投影幕上放着薛之谦的 MV 的时候，我就哭得稀里哗啦。我知道很夸张，因为我不是一个特别，就是不是一个很爱哭的女生，然后我也非常非常的少哭，就几乎遇到什么事情我都不是很会哭的那种女生。然后我一看到她的那个MV， 然后在那个投影幕上的时候，我就超感动，我真的超感动。可能又加上我自己一个人，就是那种情绪，就是我觉得会特别不一样。然后我看到那个投影幕，我就哭得稀里哗啦，然后我还不敢让别人看到，你们知道吗？因为我觉得很丢脸。然后我就这样，我就这样，然后就是偷偷的擦眼泪，因为我完全不敢给别人看到，因为会觉得很丢脸，你们懂那种心情吗？对。然后他一出场的时候，我是完全就是不敢相信，哇，是薛之谦，是我喜欢的偶像，我喜欢的歌手，我喜欢的艺人，就在我前面，然后唱歌，跟我们讲话，就是那种心情真的非常非常不一样。就是如果你们有喜欢的艺人啊、歌手或者是明星，我觉得你们这辈子一定要去他一次的演唱会，就是不管位置在哪里，最便宜的也没关系，反正我觉得你们一定要去到他的一次的演唱会，那种心情真的会觉得很不可思议。我只能就是我想到的形容词还有我的感受，就是我觉得真的很不可思议。然后当天我看完他的演唱会的时候，我是真的超级无敌开心的。就是因为我从国中开始喜欢他，那因为国中的时候他一直就是都在大陆办演唱会啊，然后没有到台湾来，然后那时候我一直很希望他可以到台湾来，然后开演唱会。对，那其实我那时候一直就是在想说，他可能真的不会来台湾，可能要以后我长大，然后我还要就是我要存钱，然后飞到就是其他的国家去看他这样子。但是没有想到，他真的就是真的来台湾了，所以那种心情真的对啊，就是很不可思议啦。对啊，就是很不可思议啦。对，然后4月13，因为薛之谦他来台湾开2场演唱会，那4月13那一场我看完了之后呢，因为我的心情真的是，我没电，好没关系，因为我的心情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感动，所以我回家之后我马上就在订了一张他第2天的演唱会的门票。我也我觉得这是一件很疯狂的行为，因为我并不是那么疯狂的人。然后对，我就再订了他的第2档的门票。那我第2天呢，也是就是抱持着一个非常非常开心的心情去听演唱会。那第2天呢，我就没有再哭啦，因为就是第2天，但是那种心情，就是第2天但去的心情也是，
就是开心到飞上天的那一种。那在这两场演唱会的时候呢，他们的官方并没有贩卖周边商品，但是我买了3个周边商品，我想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因为我在买就是这些周边商品的时候，我不太清楚就是价格大概是多少，我觉得可以让那些想要去看演唱会，然后想要买周边商品的人，可以有一些参考的价值。但是我是觉得价钱应该是不会差到太多啊，因为毕竟我也没有，就是我也没有很常在追星什么的，所以我也不太清楚其他的歌手或者是明星他们的价格是什么。那我觉得大家就是可以参考看看。那我呢这次买了3个周边商品，就是这3个。那我现在给大家看看这个好了。这个呢，它就是一个，就是像荧光棒的，然后它的开关在这边，打开之后，对，它就会亮，这样子。那就是这个呢，比这2只都还要便宜。这个的价钱呢是150块，但是它好像就是快要卖完的时候，可能就只剩1-2只的时候，因为他会很希望有人赶快买走，所以他可能会降价。对，所以可能价钱可能会差到50块啊，或是100块。那我这个呢就是买150。那第2个呢，我是买这个就是一个薛之谦的那个照片，然后。这样才真的，就是这个呢，就是一个薛之谦的照片，就是有点像人形立牌，就是亚克力，然后就是上面就是写薛之谦，然后这个也是可以亮灯的。那这个价钱呢，我买的是这个是250，因为那时候其实我并没有打算要买，我脚麻掉，就是我并没有打算要买它的就是这些东西，但是因为看完演唱会的时候真的是太兴奋，然后就失手买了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我在大哥，就是这个呢是我在看完演唱会之后出来买的，因为。有很多人都没有买这个，所以那当时就是很多人疯狂抢购，而且那时候摊位好像也不到5摊了，所以我就是买到这个，所以它就没有再降价，反正一定就是会有人买，所以这个呢就是250块。然后第3个呢就是这个。薛之谦摩天大楼演唱会的这个就是这个也是一个亚克力，然后它也是可以亮灯的。那这个的价钱呢，是我看第2场，然后因为我知道要买了，因为里面不会付，所以我知道要买。然后这个呢，是我就是第2天去，就是在看演唱会之前买的，然后因为当时也就是都快卖完，这个好像就是最后。就这个好像是，最后2只吧，然后所以他就算我便宜一点，因为如果他们就是最后一天没有卖掉的话，其实就有可能真的卖不掉，所以他们这个就是有算便宜一点。其实这个应该也是要跟这个一样是250，但是因为就是演唱会快开始了，然后也剩最后几只，所以他就这个就是卖给我200块，然后呢。因为薛之谦来台湾，他有邀请嘉宾。那第1天的嘉宾呢，就是田馥甄。那第2天的嘉宾呢是吴宗宪。那他跟田馥甄就是其实他都有上报纸。那我就只买了1篇的报纸，就是噔噔噔噔噔噔噔这个，就是我买了一个，这还是我朋友帮我去抢的。他也是对我朋友也是为了我尽心尽力，给他一个赞，耶、yeah ！对他这就是他帮我买的。那这个呢，我一直舍不得折到，所以我就是平平的，然后放在我的抽屉里面。呀、那我
这次买的东西呢就是这些。其实老实说呢，我在演唱会真的是花了不少钱，对，但是我觉得那种心情呢是，我觉得是非常非常值得的。好啦，那，因为其实，在演唱会的就是过程中，就是在他在唱歌的时候，我没有办法把那些影片传到，就是在我的。就是我没有办法把它剪进去，因为还是有一些版权问题。那我觉得大家真的可以去听听看薛之谦的歌，我觉得他真的是一位非常非常好的歌手。那我也不太知道我录的那些内容是不是可能有些简单，因为我没有办法录太多的内容给你们看。那我觉得这个呢，就是记录我的一个第一次一个人去看自己很喜欢的歌手的演唱会。好，那我今天的好，那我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里啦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话呢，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也不要忘记开启小铃铛，然后也可以追踪我的 Instagram， 对，好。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喽，大家拜拜。